漢書楊雲報孫會中書。運既失爵位，家居自產業，豈失責，以財自娛。歲餘，其友人安定太守西河孫會中，自略士也，與運書間戒之，謂言大臣廢退，當合門黃具，為可憐之意，不當自產業，通賓客，有稱譽。運，宰相子，少獻朝廷，一朝黯梅，語言見廢，內懷不服，報會中書曰：運才朽行為，文質無所指，幸賴先人餘業，得被肅為。遭遇事變，已獲爵位，終非其任，卒如和回。足下哀其餘，蒙賜書，校督已所不及，殷勤甚厚。然涉行足下，不深為其宗旨，而為隨俗之毀譽也。然鄙陋之餘心，若易子以問過，默而息苦，恐為恐事，各言以自之意。故今略陳其餘，為君子察焉。運家方隆盛時，承諸鄰者10人，位在列卿，爵為通侯，總領從官，與民政事。曾不能以此事有所見明，以宣德化，又不能與群僚同心並力，培扶朝廷之遺忘，以赴竊位素餐之責久矣。懷祿貪勢，不能自退，遭遇變故，橫被口語，身憂北缺，妻子滿獄。當此之時，自以義滅，不足以失責，豈以德傳首領，復奉先人之優務乎？復為聖主之恩，不可勝量。君子有道，樂而忘憂，小人全區，悅而忘序。竊自思廉，過而大矣，行而虧矣。長為農夫，已沒世矣。是故身率妻子，戮力耕桑，官員自產，以給公上。不義當復用此為基爾也。夫人情所不能止者，聖人弗禁。故君父至尊親，崇其宗也，有時而記。臣之得罪已3年矣，田家作苦，歲事服納，烹羊刨膏，斗酒自勞。家本秦也，能為秦聲。婦趙女也，雅善鼓舌，奴婢歌者數人。酒後已熱，仰天苦否，而呼嗚嗚。其師曰：田婢南山，無為不治，縱一頃豆，樂而為基。人生行樂矣，須富貴何時？是日也，拂衣而起，粉袖低昂，頓足起舞，乘淫放無道，不知其不可也。運行有餘6，方敵戰反歸，逐11之利。此古樹之時，烏玉之處，運親行之。下流之人，眾為所歸，不寒而慄。雖雅之運者，又隨風而美，尚何稱譽之有？董生不允乎？明明求仁義，常恐不能化民者，卿大夫義也。明明求財利，常恐困乏者，
庶人之事也。故道不同，不相為謀。今自尚安得以卿大夫之祭而擇僕哉？夫西河危土，民候所興，有斷幹木，田子方之遺風。飄然皆有節蓋，知去就之分。頃者足下離舊土，臨安定。安定山谷之間，軍容舊樣，子弟貪鄙，豈習俗之擬人哉？於今乃道子之志矣，況當成韓之龍。願免戰，無多談。